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6月15日。今天呢，咱们来回答陈小姐的问题，在群里，她问呢，能讲一下肾虚的人饮食如何调整吗？或者药膳？小孩牙齿长得不好，是肾阳虚吗？腰膝酸软是肾阳虚还是肾阴虚？好，他这个问题呢是有关肾的问题，这个问题呢也是挺有代表性，很多人呢也是有些很多误区和误解，不太理解肾和肾虚另外呢到底它是怎么一回事，包括哪些症状，以及如何的来调理中医治疗和中药的防御。首先呢，我们来谈一谈肾的这个生理功能，因为肾呢，中医和西医呢认识是不同的。西医的肾呢比较简单，它就是泌尿系统的一个器官，就是把人体的水液经过肾脏代谢之后排出体外，那维持呢体内水液的平衡，这是肾的主要功能。那再有呢，就是少量的内分泌，比如说是肾上腺素。它的这方面的功能，这个就不细说。我们主要从中医方面来谈。中医的肾呢，不仅仅是一个解剖的器官，它整个包括的，人体的几大系统，也是说呢，肾属水，整个水木火土金水，水这个系统所包含的东西都归肾所主。那么肾的第一个。它的主要功能呢，就是肾藏精，它是先天之本，它主生长发育，所以这是人的物质基础。人呢，这个先天的禀受父母的先天精气，之后呢，后天的成长全依靠肾的精气的维持，所以肾呢是主生长发育，有肾阴肾阳。那么，这个肾阴肾阳的运动变化，来维持呢人的生命，这也是元阴元阳。一会儿呢，我们来谈它的具体的一个方面的演变。那么第二个呢，肾呢主骨生髓，其华在法，而且呢也是主智慧。而骨和髓，肾呢是骨。它的这个功能呢，主要是管骨的生长发育。其华在法说的是头发的生长、头发的质量跟肾有直接关系。我们以前讲过，肾呢是一个法呢，一个在肾，一个在血，血为发之余嘛。所以头发不好的人，一个是补血，补肾，一个是补血。另外呢，肾呢主呼吸。我们说肺主呼吸，肾主纳气。其实肾主纳气呢，就是主的整个的呼吸系统里面吸气、呼的功能。你往外吹气是肺的功能，你往里吸气能不能吸的深，这是肾的功能。中医的观点所以肾虚的人他吸气就吸不到底这个是一个常见的一个症状。另外，肾呢开窍于耳，主听力，所以很多耳鸣失聪这些都要找肾。再有呢，中医肾的功能呢，它是主这个膀胱，主膀胱四开合，所以还是说人体的水液代谢是由肾来控制的，就是膀胱的一开一合，是不是排小便都是由肾来决定。所以有的人尿频呢，就说是肾虚了。是这个道理呢，就是在这里那么肾的大体上，中医的功能呢，就是主这些方面。那么所说的肾虚呢，就是说上述这些肾的生理功能减弱或者是消退，那么导致的一系列症状，我们就称作呢肾虚。首先呢，说这个肾虚它是一个。普遍肾的一个症状，那肾呢是先天之本，它没有实症，都是虚症。
所以我们从来没有听说过人要泻肾的，所以都是补肾。五脏六腑呢都有补有泻，但唯独肾，它没有一个是泻的。肾呢只有虚，它包括四个方面啊，虚，包括阴虚、阳虚、气虚和精虚。一会儿呢，我们单独来谈怎样鉴别。那么为什么会肾虚呢？其实呢，有这么几方面原因。第一个呢，主要是防劳过度，就是说性生活过度，耗伤了大量的肾精，不论男女啊，这个男孩子这个自慰手淫，我上次讲过，也是呢造成肾虚的一个主要原因，特别在青春期啊，这些非常常见，导致呢很多的症状出现，甚至呢不能完成学业。那第二个原因呢，也是常见的，大家就是熬夜久视，熬夜呢就会伤血。我们说11点以前不睡觉，那就会耗伤肝血，血呢精血是同源的，所以血伤了呢必定伤精，所以呢不能熬夜。还有一个就久视，看电脑啊，看手机呀，太多了，看电视剧啊，包括现在这些电子产品。所以中医有句话叫"久视伤血，久行伤筋，久立伤骨，久坐伤肉，久卧伤气"，这什么东西都不能久。所以你看东西看多了就会伤视力。所以在家居家隔离的时候，很多人呢视力减退，甚至眼睛视物不清。咱们也接到不少病人啊，我们还特意有这款的这个中药啊，也提供了很多人啊，帮助了不少人啊，也不错。再有一个呢，就是后天的不当啊，包括饮食营养不良，包括情志，还包括呢这个不良习惯，比如说喝烟呐、抽烟呐、酗酒啊等等的这些不良习惯，都可能导致这个肾虚啊。那么原因呢，主要谈这么三个方面，其实还有很多，这是主要的。那第三个方面呢，我们谈谈肾虚的临床表现。它到底是怎样的？其实我刚才讲了，肾呢没有实症，只有虚症。那它的虚症呢只有四个，所以比较简单，有个叫肾气虚、肾阴虚、肾阳虚和肾精虚。那么不管哪一个虚症，它们共同的症状都是有头晕、耳鸣和腰膝酸软。所以刚才陈小姐这个问题呢说。腰膝酸软到底是肾阴虚还是肾阳虚？这都可，所以呢，不管说这是肾阴虚还是肾阳虚，对，都可以发生腰膝酸软。那么呢，关于这四种肾虚，我只挑简单的症状，大家容易鉴别的，具体的呢，其他的很多，你可以去查书，可以上网上搜。但是呢，我给你的最主要的有特征性的症状。那么你就知道怎样是气阴阳经的虚损。首先呢，肾气虚，肾气虚的人呢多半是尿频，另外性功能减退啊，不论男女都存在，只要是尿频，但是这个尿频呢和那个感染性的尿道炎、UTI 泌尿道感染是不同的，它并没有尿急、尿痛和尿热。就是尿呢次数多，控制不住，并没有其他感觉。每次尿的不多，但是次数很多。次数多呢，一个是说白天，一般来说正常的3到4小时可以排尿一次，夜间呢排尿一次是算比较正常，超过2、3次也就算多了。如果1个小时之内你要排1、2次尿，每个小时在正常饮水情况下都算尿频。这个时候要看看是不是有肾虚的情况，另外性功能当然跟年龄有关，但是年龄长的时候呢，它的性功能也是低下的，啊，那么下面呢就是说啊肾阴虚，肾阴虚呢它当然有上边的共同症状，但最主要的呢我们说是五心烦热和盗汗，那五心烦热呢就是手心、脚心，这是四心。再加上心口痰中，这叫五心烦热。这种手脚热的人，多半都是阴虚。我们说阴虚生内热。
那么正相反，四肢厥冷、恶寒啊、怕冷的人，手足厥冷这种人呢，都叫肾阳虚。所以呢，你见到你的朋友俩人一握手，哎，你觉得他手很凉，你知道这个人肯定是肾阳虚，阳气不足，他也怕冷，他穿衣服呢比别人都多，比如说夏季他可能也要穿衬衫、西装啊，或者我要穿羊毛衫啊。就是说，比别人呢要多一个季节的衣服啊，这种就比较多见。手脚凉，手脚热，我们区分阴虚和阳虚的最主要的症状。那么盗汗呢，是晚上出汗，那是肾阴虚；自汗呢，是气虚阳虚。所以呢，他白天出汗，动动就出汗，完又怕冷，所以这基本就是肾阳虚。但这些呢，都有不同程度的性功能障碍。比如说阳痿多半是肾阳虚，那么遗精呢？遗精早泄呢，就是肾阴虚。那么肾精虚是什么呢？主要是不孕不育，不管男女，不能生育，不生小孩，精子成活率不高，精子畸形率高，精子活动度不足，包括妇女呢这个不排卵或者卵子质量不好，不能怀孕等等这些情况，都属于肾精的范畴啊。所以呢，那这肾精虚呢，我们就已经清楚了，跟生育有关。那么前边的气阴阳呢，可能没有达到不生育的境界，但是有不同程度的性功能的减退啊，这样区别。所以肾呢是比较简单的脏器，它只有虚症，没有实症，从来不能泄，它只能补，它就是弯位。那么呢？提到这个，提到小孩这个牙齿的问题，说这个小孩牙齿长得不好，其实呢，这个关于是小孩发育迟缓的问题，是不是到七八岁该换牙了，或者没到换牙期间或不出牙呀？这些呢，都是指的牙齿不好。那么是不是属于发育迟缓的这一类？发育迟缓呢，只是说的呢，在生长发育过程中出现的速度放缓、放慢，或者顺序异常等的这些现象。这个在儿童里面呢，大概统计在6%到8%。那么正常的儿童呢，他在不同年龄，他的身高、体重啊，包括牙齿、头发呀，都有这个不同的这个表现和不同的指标。那么这个肾呢，它这个发育迟缓呢，主要是两个原因，一个呢是这个先天不足，遗传因素。那么先天禀赋从父母那里遗传下来的呢，就有缺陷，有不足，或者是母亲在怀孕期间吃了什么药啊，或者营养不良啦，或者得什么病了。种种因素的影响，也许是家族自带的某种基因的改变，这些呢是没有办法，先天就不足。那么还有后天的失养，就后天的喂养不当导致了脾胃的失和。那么呢，小孩呢可能喂养的时候不太讲究他的营养啊，包括喂食、饮食啊、时间呐、等等等啊，包括小孩还有很多不良习惯呢。这些是不是都家长有注意？那么会导致呢，他的小儿发育的受到影响的一些原因。那么我们看这张图，这是我昨天画的图啊，横轴呢是人的年龄啊，男女呢有不同，这个纵轴呢是这个肾气的盛衰。那么呢，我们说呢，男女呢。男呢是8年一个周期，女人呢是7年一个周期。这在《黄帝内经》里面呢是有明啊，在《上古天真论》里面就有明显的一个指标啊，《上古天真论》是非常有名的，说女子7岁，肾气盛，齿更发长，二七而天癸至，任脉通，太冲脉盛，月事以时下，故有子。那么到了4期的时候。筋骨间发长疾，身体强壮。到了7期49，7期任脉虚，太冲脉衰少，
天鬼劫，地道不从，苟行化而无。就是说明呢，女子在这个四期的时候，四期呢28岁，那么在男子在32岁，这个期间呢，他的肾的精气呢是最旺盛的时候，我们看达到最高点在28岁。那么男子呢，他是以八为度，说丈夫8岁肾气时，法掌齿更。那么呢，到了4把，筋骨隆盛，骨肉壮健，这是一个最强的时候。到了8把呢，就是齿法去，那个筋骨节懈堕，筋骨懈堕是阳啊，天癸尽竭，故发鬓白，身体重，步行不整，而无子耳，就是不能有生育了。到了64岁。所以呢，男和女的差别。那么先天之精呢，这个肾精啊，它是你看，它是一直往下走的，随着人的生命的不断的延续，那它的精气呢是越来越少，最后呢衰退呢到零，那人就已经就没有生命了，那么先天之气也就绝了。但是这个气衰减的程度和速度是靠后天脾气的支撑。所以我们看这个竖条有箭头的，向上箭头这些气是有支撑的，所以后天的脾气，后天的我叫之本脾的功能的强弱，所以决定了肾的衰退的速度和它的时间以及它程度。所以后天之本呢，主要是在饮食啊，在脾胃功能啊就非常重要。如果我们保养的好，各个方面有支撑，后天天之本强盛，那么呢，这个肾呢就能够维持的肾气比较旺盛，能够持续的时间长，那人的寿命呢也会长。虽然说女子77、49，男子88、64，但是呢还可以向下延续很多年。说人的正常寿命呢，现在也是估算是应该在120岁左右。但是呢，目前的呀是达不到，只是平均呢在70、80岁这样子不同国家有不同，这个呢跟肾气的保养有很大关系。那么我们知道了这个图呢，能够改变肾气衰弱的，就是提高后天之本。后天之本呢，那就要介入一些方法的调理，所以第四天呢点呢，我们就来谈一谈，这肾虚怎样的调理，包括中药和食疗。中药来说呢，首先第一点呢，要诊断是什么虚，是气血，是气阴阳还是精，这四个虚啊，是属于哪一类？一般来说，肾气虚、肾阳虚都用金匮肾气丸来加减，那么肾阴虚呢，用6味地黄丸或者左归丸肾阳虚还可以用右归丸。那么呢，肾阴虚的程度呢还有不一样。如果火旺的呢，用治百地黄丸；出汗多的呢，我们还有青蒿、白甲汤等等肾精虚呢，主要是五子衍宗丸五个种子的药包括枸杞子、菟丝子、覆盆子、五味子和车前子五子衍宗丸。能够繁衍后代，这个呢就不多说了如果有这方面的需求呢，可以找专业人员来我们诊所都可以。我们通过中医辨证论治，给你开个性化的这个针对性的处方来进行调理和治疗。那么现在呢，谈谈饮食。饮食呢，首先说什么东西不能吃，禁忌。禁忌呢，还是基本上老一套，生冷硬辣刺激性强。如果呢，要是有浮肿呢，那要少吃盐，那个改掉不良习惯，像烟酒这些包括防痨这些都要进行注意，自己调理。那么饮食呢就很多，我原则上的呢说三大类食物比较呢对肾呢是有好处的。当然，这里面肾阴肾阳呢，你还要具体来选择。
取类比象，第一类呢就是五行啊，这个色属黑。凡是黑色的食物，对肾呢都有好处，有补益作用。比如说黑芝麻、黑木耳、黑豆，黑米，也包括黑葡萄。反正这个食物里面黑颜色的，多半都对肾有帮助。包括茄子，那茄子的形状也有点像肾。那么第二类呢，就是植物的种子，比如说像我们中药里枸杞子啊、桑葚子啊、覆盆子啊、菟丝子啊，还有韭菜籽儿啊，这些呢都可以有补肾的作用。凡是各类的这个种子啊，各类植物的种子都有这个作用。那么第三大类呢，就叫血肉有形之品。因为肾藏精啊，精需要化血，需要由血来化生，所以一定呢得补这些有形的东西。也就是说呢，需要蛋白质的补充，叫血肉，中医叫血肉有形之品。那么包括骨髓啊，像肝背，另外呢，动物的肾脏啊，这个呢都是很有补益的作用。骨髓就不用说了，造血啊都需要骨髓。那动物的这个脊椎骨啊、棒骨啊，都可以用。另外，这个动物脏器是不是有补肾作用？中医认为呢，都是以形补形，以肝补肝，以心补心，以肾补肾。那么这里有没有道理呢？我们看呢，因为它的动物的肾脏和人的肾脏，它的结构啊有很多相似的地方。另外，内含的物质和微量元素有很多都是相同的，所以你吃了这个动物内脏呢，对人的内脏呢，这个相应的都有一个补益作用。所以中医呢，这叫以形补形，都是可取的。那么肾的在猪呢，叫猪腰啊，腰花爆炒腰花啊，有一道菜呢是比较补肾的呢，叫木耳爆炒黑木耳爆炒腰花。那这个呢，就是又取了黑木耳，又取了腰花，所以呢，这个肾虚的人呢，是不是通过这些饮食可以呢，逐渐调理？关于肾虚的问题呢，咱们今天呢就讲这么多。这个陈小姐希望能帮到您，您的小孩的问题，还有其他问题，也欢迎呢能够进一步的信息呢能够提供。到诊所里来，我们个性化的进行调理。好，谢谢大家。